你这一剖腹，肠子肚子流我这雀楼一地，影响在座诸位进食的心情，所以你要剖腹，朕不准。这棋盘本是方寸之地，可争一时输赢，没必要以性命相搏。再说了，这天下的残局何止这一盘？难道务部先生不想在有生之年阅尽天下棋谱，多赢几盘残局吗？棋路变化万千，结局却归于一念之间。只要放下执念，便可豁然开朗。在下受教了。猜人棋艺在大唐后庭位列第几？在下不才，在大唐，我只能排在第7。不知第一是谁？可否得缘一见？这个嘛，倒是不妥。如果务部先生能够赢了在下，以及那65432诸人，到那个时候，便见得到这第1了。不愧是天朝相国，且不论高手辈出，仅这番风度就让人钦佩。退下吧。多谢才人赐教。务部先生，请。德妃娘娘，如意，怎么样？徐姐姐已经不碍事了。陛下驾到！起来吧，救人要紧。德妃，快起，有劳你了。谢陛下。赵太医，情况如何？不碍事了，陛下，请放心吧。随朕来。这一盘棋的重要性，你不知道吗？众目睽睽之下，你故意把它下成和局，你胆大包天呢！你就不怕朕罚你？可是陛下刚才并没有处罚如意。朕要先听听你说什么，然后再决定罚不罚你。说。若单从棋局上来看，一盘棋的输赢，只能彰显出我大唐棋手的棋高一筹，但是并不能臣服人心。这务部天守乃是东瀛的第一棋士，他早就看出来我这盘棋会赢了。我之所以把它下成和局，就是想让他看一看，
我大唐的旗手除了奇艺精湛之外，为人也谦和有礼，睦邻友爱，这更能彰显我大唐的国威。陛下，这盘棋虽然我们没有赢，但是我们却赢得了人心啊！更何况，这不正是陛下想要看到的吗？瞎揣测，下不为例。这。可是陛下，这盘棋本来就是徐姐姐破的，现在最大的功臣却躺在这儿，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放心吧，周太医会全力救治他的。去吧。哦，谢陛下。武才人，你不用太着急了，你也不用太担心。还好太医来得及时，现在已经确认了徐婕妤为中毒所致，服了药滴血放毒，现在性命已经没有大碍了。中毒？你的意思是说，徐姐姐是中了毒才会变成现在这样的？是的，我们已经查出了那把符里面扇上有一层剧毒，此毒沾染上酒气以后，就会渗入皮肤。一开始的时候会看上去脸色发红出疹，很快随后会进入身体，就会致死。怎么会这样？这把面扇是我送给徐姐姐的。你和徐婕妤情同姐妹，本宫信得过你。如意拜见淑妃娘娘。免礼。姐姐，妹妹，你辛苦了，你先回去休息吧。那就有劳姐姐了。你们都退下。是。也许此面扇在我赠予你之后被人下毒，也可能在我赠你的时候，它已经是把毒扇了。娘娘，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此面扇非本宫所有，是为妃在朝会前送予我的。琴弦被换，徐婕妤中毒，这一切的事情，难道你觉得真的是巧合吗？原来如此，所以说，不管今天中毒的是徐姐姐还是娘娘你，其最终的结果就是要破坏琉璃宴。这个人除了为妃之外，不会再有第二个人了。淑妃娘娘，你一定要替徐姐姐做主啊！你放心，为妃此次的所为，已经越过后宫争宠的界限。方才陛下已经全权委托我调查此事。等待有结果之后，我一定会还你们两姐妹一个公道的。谢谢淑妃娘娘。刘思耀，请留步。杨长史，你为何在这儿拦着我？所谓何事啊？杨妃娘娘想知道。琉璃宴上，刘思瑶为何要换掉琵琶琴弦，还请至内室间一叙。请。姐姐，刘思耀已经被抓进内侍监2个时辰了，咱们得想个法子把他救出来呀。救他作甚呢？本宫要的就是他被杨妃审问。反正他跟了你一世了，绝对不会出卖你的。也不知道内侍监会不会用刑，万一他挨不住，我怕他会。
你怕他会把我招出来？放心，这世上若有人出卖我，那也只能是你，不会是他。没有你点头，他什么都不会说的。姐姐，此话从何说起啊？就在刘思耀被抓进内侍监时，上寝局的常公公乔装去了你那儿。他可是杨妃的人，他替杨妃传了什么话给你啊？杨妃许诺，如果刘思耀承认是你指使他破坏琉璃宴的，那么3年之内，他就让诱儿回到长安。我现在想知道，你能为我做什么？原来你在大朝会前选择站在我这边，是料准了我定会破坏琉璃宴，你参与其中，便能抓到我的把柄。此刻你自然是关键人物，我跟杨妃定会倾力收买你。妹妹这步棋，着实走得不错呀。我只不过是想让我的诱儿早点回到长安而已。这些年我早就看透了，在这宫中，如果不用非常的手段，你们都不会真心助我的。如果现在你开出的条件比杨妃好，那么我会让刘思耀保持沉默，把所有的罪责都揽到自己身上。杨妃开的条件还不合你意吗？杨妃人善，这些年在宫中一向言出必行，信誉要比你好得多。哼，可是她终究没什么把柄落在我的手上。你果然还是信不过他。可有一点，你似乎忘了，刘思耀是你的心腹，他要认罪了，你怎么可能置身事外？任谁都会认为你也参与破坏琉璃宴。我跟杨妃不管谁赢谁输，陛下都会责罚你的。凡事总有代价，我至多也是包庇之罪，大不了被除去封号，当个普通的嫔妃。其实我除了诱儿早就一无所有了。如果此举能换得诱儿留在长安，那么我是得大于失。而姐姐你身后还有韦家，你输不起。可问题是，你怎么就会认为我一定会输呢？就凭刘思耀的证词，如果不够，还可以加上我的。你可知道，这些年我为什么苛刻对你？因为我知道，有些狗是喂不熟的。等待时机成熟，你终会对我露出獠牙。杨妃敢在此刻对我摊牌，你敢倒戈？破坏琉璃宴的证据是其次，最重要的是你们认为我们韦家势颓，没有办法再当本宫的后盾。这是我伯父写给本宫的密函，你看看。益州统领王居林，也是你们韦家的人。看来你们韦家在军中的势力，比我想象的要大得多。我伯父以一封信，就控制住边疆军情异变。此刻，
你们将我破坏琉璃宴证据呈给陛下，陛下就会责罚我吗？哎呀，那岂不是让忠臣心寒吗？你跟杨妃这么做，只是自找死路。韦大人见此奇功，你在后庭已立于不败之地。看来我是没什么资格跟你谈条件了。慢着，只要你接下来听本宫之命，本宫就将齐王接回长安。本宫会请陛下将李佑过继于我为子，这样最快1年内，你们母子就能在长安相聚。如何保证你能兑现承诺？没有保证。你自己不是说了吗？现在没有资格跟我谈条件，除了相信我、依靠我，你别无选择。你要我做什么？杨妃不是要搜集本宫的罪证吗？我要你去内侍监帮他，让刘思耀招供，确是本宫要他偷换琴弦，破坏琉璃宴。哎，我来，小心烫手啊！哎呀！吴姐姐该用膳了。搁这儿就行了。瑞安，瑞安，吴姐姐有何吩咐？把脸转过来。你打架了？也不是什么事儿，就是揍了2个小太监。要是平常打架，为什么不敢让我看见？与我有关？怎么会和姐姐有关呢？都是些鸡毛蒜皮的小争执。别扯了，你每次一撒谎就摸鼻子，赶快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不是不大点事儿吗？别让我去找他。姐姐，我说还不行吗？今天我去御膳房，在路上听到了2个下贱坯子在议论姐姐，他们说是姐姐在扇子上下了毒，害了徐婕妤。他们还说了什么？我跟他们理论，我说不可能。我说那扇子本来是韦妃送给杨妃的，可他们却说是吗？哼，就算你的吴姐姐没下毒，她肯定也是知情的。她呀，就是想在琉璃宴上出风头，所以故意把毒扇子送给徐婕妤。我气不过，就把他们给揍了。以后再碰到这样的事情，别跟他们打架了。姐姐，你要去哪儿？我陪你。你好好看着徐姐姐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现在徐婕妤怎么样了？启禀娘娘，徐婕妤已经没有性命之忧，只是仍然昏迷不醒。说起来，我真有点对不住那孩子。等大朝会完了，本宫去看看他。娘娘无需多想。要我说，只能怪那个徐辉的运气不太好。依娘娘的计划，
原本应该是武才人中毒才是，可是当清玄在扇上下毒之后，却没想到他将此扇转赠给了徐婕妤，倒害得在琉璃宴上生出了好多的变故，还差一点输了一棋之赛。所谓成事在天，任你计划有多周详，总有失控的时候。对了，面扇源自韦妃，消息散出去了吗？现在宫里的人们都在议论，说是韦妃想要毒害娘娘，谁知却让那个徐婕妤遭了殃。眼下，大概连陛下也已经听说了。我们缺的就是刘思耀的一份证词，只要他能指证是韦妃指使他换的琴弦，到时候就看韦妃如何收场了。说起来，此刻德妃也应该到了。启禀娘娘，是不是德妃娘娘到了？不是，是武如意武才人求见娘娘。她怎么会来？武才人方才问娘娘，关于刘思耀一案的进展，他想知道刘思耀与下毒一事有何关联。娘娘，现在宫中也有另一番说法，说武才人其实早已知道这扇上有毒，却故意转赠给徐婕妤，借刀杀人，想要替代他在琉璃宴上大出风头，好博得陛下的注意。所以，武才人应该比任何人都关心，到底是谁在这扇上下了毒。公公，德妃来之前，本宫任何人都不见。就是他，徐婕妤平日里待他不薄，连姐妹都害，真是蛇蝎心肠。武才人，公公，我能见淑妃娘娘了吗？娘娘还在审理刘思耀，无暇抽身。娘娘说了，等审理完毕，就会召见武才人。武才人还是请回吧。德妃娘娘驾到！如意拜见德妃娘娘。姐姐，妹妹久等了。妹妹已经考虑清楚了吗？姐姐很快就会明白，我是站在你这一边的。我不仅可以帮姐姐，还可以救姐姐于危难之中。既然如此，带我去见刘思耀，我会让他招认，这一切都是韦妃指使的。谢德妃娘娘成全。你把这份供词交给淑妃姐姐吧。我想和刘思耀独处一会儿。娘娘，这份证词一出，我们就是韦妃的敌人了，再也不可能回头了。娘娘这次真的有把握能扳倒韦妃吗？此番我们真是失算了。韦家在军中的势力，比我们想象中要大得多。陛下会继续宠幸韦妃，琉璃宴的事证据再确凿，我们都伤不了他分毫。那娘娘为何刚才还让我写出那份证词，来指证韦妃呢？这是韦妃的计划，她要将计就计，扳倒杨妃。但是现在，我要让你写下第二份供词。好，很好。有了这份供词，
娘娘此番必能一举扳倒韦贵妃了。一举扳倒，谈何容易？只要韦元成还在朝中，韦妃在后庭就不会完全倒台。此次虽不能动其根，让陛下狠狠地责备他一番，却是很有可能。也许此番便是乾祥宫倾覆的开始。供词只不过是废纸一张，说到底，还是因为韦家的势力江河日下，我们才可以顺势而为。陛下有旨，宣淑妃娘娘入甘露殿，禀奏刘思耀一案进展。好。如意拜见淑妃娘娘。如意，你还没走啊？娘娘，请恕如意冒昧，一直打扰凤驾。实在是如意太想知道，到底是何人在徐姐姐的面扇上下的那些毒。刘思耀并没有提起面扇的事，可是他已经承认是韦妃指使他偷换琵琶琴弦。你先随本宫到甘露殿禀报此案，面扇的事随后再处理。此面扇经过韦妃、本宫还有你的手中，我们三人皆有下毒的嫌疑。此案理应是禀报陛下，由他定夺。是，如意全凭娘娘做主。韦妃的计划是，等杨妃拿着这份供词见陛下的时候，你写下第二份供词，证明韦妃是无罪的，一切都是杨妃威逼利诱，指使你去偷换琴弦，破坏琉璃宴。然后我便自裁，来个死无对证。这样一来，杨妃就没有办法证明自己的清白。杨妃的身后可没有让陛下忌惮的朝中势力。如此，身负着陷害韦妃、破坏琉璃宴的罪责，杨妃这回可就真的是完了。韦妃这一招反客为主，转守为攻，的确厉害。娘娘，你真的相信1年之内，韦妃会让齐王回到长安吗？他没有得势的时候，尚不会这么做。日后，他若真是扳倒了杨妃，成了一家独大的局面，又怎么会兑现他的承诺呢？更何况，我还用琉璃宴的事要挟过他，他利用完我之后，一定不会放过我的。我们现在没有退路了，我们唯一能做的，就是和杨妃站在一起。那娘娘刚才为什么不直言，反倒依着韦妃的计划行事，让杨妃去了甘露殿呢？娘娘请。你们都退下吧。清玄、如意，随我来。是。德妃娘娘有要事相告。娘娘，德妃娘娘说有要事相告。与人合作是需要诚意和实力的。我先配合韦妃行事，等杨妃入瓮之后，我再施以援手。我此举就是想告诉杨妃，我是真心想与她结盟的。不管怎么样，奴婢这颗棋子，终究是要舍的。我会在自裁前留下新的证词，来独揽罪责。只是我毕竟是晨曦宫的人，接下来的一段日子，
娘娘都不会好过。我们若是想让齐王能回到长安，也唯有卖杨妃这个好了。我真是一朝棋错，满盘皆输，我太心急了。我急着和幼儿团聚，我没有看清时局，就贸然向为妃发难。如今落得如此下场，我是咎由自取。可惜，我白白牺牲了你，我心里实在是愧疚。娘娘，你这是说的哪里的话？奴婢这条命本来就是娘娘救的，能为娘娘死，那是死得其所。只是以后奴婢不在，不知道晨曦宫的那些丫头能不能照顾好娘娘。放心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。娘娘要照顾好自己，一定能等到齐王回长安的那一天。娘娘，您这便请回吧。娘娘，奴婢还有一言，那个武才人，有机会的时候，您不妨结识一二。奴婢总觉得他会有派上用场的那一天。好。娘娘，娘娘，别碰我！淑妃娘娘，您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把你吓着了吧？没有，我只是想到一些可笑的事，一些可笑的人。如意，你过来。娘娘，一会儿见到陛下，无论我说什么，你都要保持沉默，绝对不可以插嘴，明白吗？如意明白。走吧。参见陛下。免礼。谢陛下。陛下好兴致，跟姐姐在下棋呢。妹妹来的也是好时机，眼前这一局，胜负马上便知分晓了。这几日
你又是操持琉璃焰，又到内侍监查案，着实辛苦了。刘思耀可否招认是何人之事啊？启禀陛下，臣妾查到，刘思耀患琴弦一事，是因为他在半个月前跟琵琶琴师有私人恩怨，并无人指使。无人指使？你这结论下得未免太早了吧？据眼下所查，已经有7、8成了。启禀陛下，那嫌犯刘思耀在内侍监上吊自尽了。临死前，他留下供词，承认其所为乃是出于与琵琶师的个人私怨。如今东窗事发，实在无颜苟活于世，只能以死谢罪了。陛下，事情已经发展到如此地步，臣妾已经无法做主。下面如何定夺，请陛下圣裁。既然刘思耀已畏罪自尽，此案到此为止。刘思耀属于晨曦宫，犯此大错，德妃管教无方，难辞其咎，着减去用度3成。自明日起，禁足于晨曦宫内，潜心思过。方才真的好险，我相信你肯定有问题想要问我。方才在殿上，娘娘为什么不直接拿出证据来指证为妃？这刘思耀为什么会拿了一份截然不同的证供来畏罪自裁呢？这其中的原因，如懿实在是不明白，还请娘娘明示。里面的缘由实在太复杂。刘思耀第一份供词是个陷阱，方才我差点掉进去了。而刚才你递给我的德妃写的那张字条，是那张字条救了我。我们还是先回内侍监，在路上我慢慢解释给你听。娘娘，小的已验明正身，确是刘思耀无疑。真是可怜之人，将他好好安葬吧。是。刘思耀这一份新的供词，把所有罪责都揽在了自己身上，字里行间只拼了命的在强调，都是他一人所为，与德妃娘娘并无半点关系。这样有情有义的仆人，实在是可敬，可惜却明珠暗投，被一个冷血无情、毫无担当的主子给白白牺牲了。娘娘，你真的要和这样的人结为盟友吗？如懿这么想，对德妃是有点苛责了。她并不冷血，只是一个无辜的弱者。不能自保的人，又怎么能救得了别人呢？微妃奸险狠毒，你也看到了。本宫若想跟她相抗，必须要有一个像德妃这样的同伴。瑞安，姐姐回来了。啊，对了，瑞安，德妃娘娘，你对她了解吗？她在这宫里的经历，你都了解多少？德妃，这个我好像听老公公们提过。说起来，德妃娘娘也是个可怜人呢。王爷，这本群书治要，您可还没读完呢。
王爷，该是念书的时候了。王爷，这本群书治要，您可还没读完呢。全师傅，圣人言，父母在，不远游，游必有方。可为何我父皇和母妃都在长安，我这些年却要一直住在齐州呢？这个，等王爷再长几岁，自然便会明白。这和长大有什么关系呢？我现在已经是王爷了，行了加官礼以后，也还是王爷，当不了天子。难道只有当了天子，才能永远留在长安吗？其实，行了加官之礼，王爷不就能回长安了吗？跟你说这话的，是不是殷大人啊？全师傅，我想每天都能见到母妃。这次回长安，你和我一起回去。回去了就再也不回来了，好不好？德妃娘娘却是一直盼望着王爷能博览群书呢。何时王爷将这本群书治要读通透了？是你？是我。殷大人，还要陪齐王殿下去长安吗？当然要去。哦，临行前动手。看来，殷大人是怕在下向长安那边通风报信吧？此番，齐州军也一起和齐王共赴长安吧？权大人不愧是长孙无忌门下数一数二的智者，一点就透。如果真是智者，也不会因为你病重而放弃了警惕，一直蒙在鼓里了。王爷，你可知你在做什么？你是在反叛大唐，反叛自己的父亲呐！成王败寇，只要我赢了，就不是反叛。这是孩子气的话呀！我已在书页上做好了记号，盼望王爷吉人天相，终有一天能读完这本群书治要。全师傅，只要你肯归顺于本王，我……我准备好了。别让我看到。如今，我只有一事不解：就算你已经有了先发奇袭之势，可是以齐州军的战力，是打不到长安的。谁告诉你我要一路打过去的？长安会出大事的。要是李世民活下来，便只有我和齐王殿下二人奔赴长安行加官之礼。要是李世民死了，那我齐州出兵是为陛下李世民报仇，去清君侧安天下的。什么？德妃的父亲好像做了什么对不起陛下的事儿。满朝文武，包括长孙大人，都想杀了他全家，但陛下还是把他接回宫了。那个时候，陛下应该是很喜欢他的。听说，那时陛下还经常带着他泛舟进出池畔呢。可后来
后来也不知道是因为什么。哦，好像是自打齐王出生以后，陛下对他就开始逐渐的冷淡下来。再往后就是齐王到了齐州，德妃开始渐渐跟韦妃亲近起来。哦，我还听老公公们说，德妃一直在练习厨艺，不过却从来没有给陛下吃过，好像是怕陛下不喜欢，所以经常是做了满桌的菜肴，又全部倒掉。原来如此。姐姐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只是在想，德妃娘娘这患得患失的背后，何尝不是对陛下的一份情深呢？不过陛下却什么都不知道。启禀娘娘，吾如意武才人求见。让他进来。是。1年前，文德皇后的继承，是娘娘对我有一饭之恩，如意到现在都没能回报。我想，也许我可以告诉陛下，娘娘做的这些菜肴，色香味俱佳，值得一试呢。你究竟什么意思？不要以为你在朝会上出了风头，颇得陛下欢喜，就可以对我冷嘲热讽。我只是觉得，娘娘的真情可贵，我想为你做点什么，绝无恶意。娘娘，你不妨考虑考虑我的建议。且慢。用膳的时辰到了，你若不怕这饭菜有毒的话，就请留下吧。怕什么？如意却之不恭。一朝春夏改，隔夜鸟花迁。阴阳深浅夜，小溪重青烟。徐姐姐，你常跟我说你入宫之前喜欢陛下的诗文，现在我每天都在念给你听，你怎么一句都不回我？碧林京兆侧，雪月五檐前，何必分阳处？诗赋有山泉。如意拜见陛下。起来吧。他情况怎么样？太医说，暂时没有性命之忧，只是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醒过来。也难为陛下在大朝会那么忙的时候，心里还惦记着徐姐姐。难为你那么多天一直陪着她。为什么跟她背诵朕的诗文？因为徐姐姐在入宫之前，最喜欢的就是陛下的诗句。陛下的诗56首，她皆能首首倒背如流。我就在想，如果可以在她耳边常常念给她听，说不定啊，她可以早一点醒过来。我看你也是颇为娴熟，随口诵念。你对朕的诗文也很喜欢。困了？睡会儿。
不行，徐姐姐总是要有人陪的。要不这样吧，陛下，你就陪如意在这聊会儿天儿。好啊，聊什么？就聊那个什么，大家应该去御书房了。真想在这儿多待一会儿，可还有不少使臣的奏书您还没批复完。再说明日您还要观战马球赛的决赛，还是早早歇息为是啊。这好办，你去把奏书拿来，朕在这儿批。那老奴这就拿去。哎，大家，朕不想让人知道在这儿待那么长时间。大家放心，老奴会叮嘱相关人等，让他们不要多嘴。好。齐王还在为全大人的死伤感难过。全师傅做我老师这些年，虽然严了点，但他待我还是很好的。哼，若想成大事不流血是不可能的。全大人是长孙无忌派来监视你我的人。今晚我们各路齐州兵共同集结在齐州边境，这事儿他不可能不知道。舅舅，你说咱们能成功吗？你尽管放心好了。就等着到长安当天子吧。撤！你醒了，陛下，你也醒了。昨天晚上你睡着了，我顺便批了些奏书。哦。哎呦，大家您醒了，武才人。什么事？一会儿便是马球赛的决赛了。由我大唐对战西北漠，请大家移驾太极宫菊园观战了。好，走。哎，你愿不愿意去看马球赛？如意还是不去了。朕看你可以去。可是我还要照顾徐姐姐呢。陛下，不仅如意要去。臣妾也要去观战，替我大唐将士加油助威。徐姐姐，你醒了。好，都去。
谢天谢地，你总算是好起来了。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徐婕妤果是福泽深厚之人，倒是让娘娘如意费心了。九哥在看美人呢。这么好的梨，还堵不上你的嘴？哼！娘娘您看，那个便是此次琉璃宴上击败雾部天手的武才人。宫里人都说他可是一个争宠献媚的奇才，就连陛下都对他颇有几分偏爱呢。姐姐，姐姐，哎，你看，那边那位女子是谁啊？我也不识啊。她便是东宫的太子妃苏氏。连一向深居简出的她也注意到你如意，可见在琉璃宴上，你出的风头有多大。淑妃娘娘。还好，你们赶上大朝会最后的一日，也是最精彩的一日。白日里决出马球赛的魁首，到了晚上，咱们可以在承天门看各国仪仗队的游行。到时候你们就明白，什么叫千官望长安，万国拜大唐了。尊敬的天可汗，小王有一事不明。都说这里为菊园，待会儿比赛过后，更是安排赏菊以助酒兴。可我放眼望去，为何四处繁花簇锦，唯缺菊花呢？木兔王子，这就不用你操心了。待得比赛过后，定有菊花可赏。3年前以1分之差输给吴王。这次比赛又在决赛相逢，不知孰强孰弱。哼，人贵有自知之明，自己记得乃是大唐的手下败将，就直接认输吧，有什么好比的呢？若论过去，不知历届大朝会马球赛谁赢得多些，又不知12年前大唐若是与北漠在沙场上一战，却是谁胜谁败。这。木兔王子，北漠旌旗自然是名不虚传。不过依我所观，你那北漠勇士从装备到战法，与3年前、6年前、9年前的大朝会并没有什么区别。敢问木兔王子，你的北漠勇士是否还采用皮甲轻骑、剑矢攻敌？正是。北漠勇士能征善战，勇。在兵力相若的条件之下，你的北漠勇士在10年前遇到我大唐骑兵，大唐必败。不过现如今，10年过去了，从冶炼到战法，与以前大有不同。我大唐单为骑兵配备的铠甲就有13种，而且每位兵士都配有长弓、
机枪、环手刀3种武器，并创建了玄铁军重骑兵。敢问，木图王子，难道你真的相信这世上还有以不变应万变这回事吗？哼，只听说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没听说利其器必可善其事。大唐骑士的装备再好，若是骑射之计不精，谁胜谁败，还难说得紧。骑术上的技，谁高谁低，光凭嘴上功夫是不行的。到底谁强谁弱，咱们在赛场上比上几个回合，自然便有分晓。还是吴王痛快。撤！撤！这都是为我们自己准备的。若是此事发生什么意外，我们立刻吞下此药，气绝身亡，不用受那刑讯之苦。咱家终究还是等到这一天了。如今齐王大军已如箭在弦上，我们也该动手了。只要李世民一死，朝野群龙无首，天下人心浮动之际，殷大人便可借清君侧为名，带领齐王杀到长安来。好，就按这计划行事。妹妹，你看，我们又进球了。真棒！
时间到，比赛结束。小王不慎，误伤吴王，请陛下降罪。赛场如战场，危险在所难免。朕赦你及属下无过。尊敬的天可汗，比赛已经结束了，却不知要赏的菊花在哪里。这般赏花，小王叹服。不过，看来吴王是不能再战了。这次大朝会的马球赛，终究是我们北漠胜了。胡说！以分数来看，分明是平手。既然是平局，那不妨请大唐再出一位勇士，代替吴王，咱们再继续上场比过。听说太子殿下也是一位马球高手，不如便由您来代替吴王。
太子殿下，切莫冲动，万万不可上车。木兔王子，我太子殿下的安危关系到江山社稷，若再像吴王那样上场被你的随从误伤，这与大唐和北漠都不是好事。不如此次马球会并列首位，待下次大朝会再行比过，一分高下。并列，这怎么行？怎么不行？木头王子，实则4比3，我大唐胜。刚才你们所进之球是在裁判挥旗之后才进的。这，尊敬的天可汗，请您允许我说几句吧。思云老师，尊敬的天可汗，此事双方其实皆有不妥之处，您也知道。历届大朝会上，马球赛总要分个高下，从无并列第1的先例。只要继续比下去，胜利必然是属于我们的。但是吴王殿下确实是因为我方的莽撞而受伤的，因此不如我们各退一步。如何退？不妨还请明言。我们北漠人最敬重勇士和智者。我们已经见识了吴王的勇猛和英武，现在只要大唐有人能够回答我一个问题，做出让人满意的答复，我们就认输；否则，我们希望天可汗可以宣布是我们赢得了胜利。摆明是他们占了便宜，狡猾的老狐狸。看样子朕是无法拒绝你这一要求了。问吧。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大家眼前这片菊花确实美极了，现在就请大唐的智者去采下其中最美丽的那一朵，但是有一个规矩，只许采1次，而且不能走回头路。这个题目有点古怪，徐婕妤，你有何思路？娘娘，美无定论，无论你找到哪一朵，对方定能找到另一朵，说它更美。依我看，这是个死局啊！就摘1朵花而已，大唐天朝上国，人才辈出，不会连这么简单的事情都做不到吧？没错，不就是摘朵花而已，哪有那么难？如意，不要逞强。看你肤色像个才人，你能解得此题？看你的肤色已然是个王子，难道竟然不明白人不可貌相的道理吗？你姑娘果然伶牙俐齿，不过这只是小聪明，并非大智慧。你说的没错，摘朵花而已，小聪明就够了。
这朵就是最美的？哈哈哈哈哈！还以为遇到个才女，原来是个傻瓜呀！才人此举却是轻率了。我给你采一朵比这好看10倍的花吧。如意，你若解不了此题，不应该强出头的。菊花，现在就剩下我手中这一朵，它自然是这世上最美的。哈哈哈哈哈！原来如此，妙。陛下，请恕如意擅毁菊园花卉之罪。你何罪之有啊？起来。你这是强词夺理！输了便是输了，殿下。才人，你真是厉害，剑走偏锋，以智破例，佩服，佩服。马球较量的乃是骑术，而非剑技。听说天可汗乃大唐第一神箭手，不知小王是否有这个荣幸，能领教您的剑术？此言差矣。陛下征战疆场，剑术卓绝是人所共知，但大唐天子一朝之君，怎能下场与尔等演示？莫如让朕先瞧瞧你的剑法如何？那小王别献丑了，班门弄斧，当不入大唐天子法眼。哈哈哈哈！